你是不是不会看股票的拉高出货？那么今天教你一招，让你看懂一种拉高出货的手法。那么这个方法呢，我已经在上百个股票啊实盘上进行过验证，今天就免费分享给大家，请大家把视频认真看完。首先我们思考为什么要拉高出货，核心原因呢是这个股票啊已经长期不看好，至少一年左右啊它没有爆点，既然不够好，那当然就要出货。所以判断拉高出货的核心是先判断股票为什么不够好。用 K 线行为学判断股票够不够好有两个方向，第一，这个股票的前期是不是完成过波段级别的拉升目标。如果说这股票完成过波段拉升目标，说明这个股票的主力啊已经完成了盈利撤退。这里面呢，我们主要看第二阶段的牛熊线和高频必跌压力位进行识别。第二，这个股票当前的核心主导力量是什么？如果说是空头主导，则表示是短线，拉高大概率就是为了出货。如果是多空平衡，则出货的概率啊不高。如果是多头主导，则很有可能是拉高吸筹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通过一个案例啊进行讲解拉高出货。我们选了一个8月26号龙虎榜的股票，为了节省时间啊，我们把核心的分析逻辑啊已经标注出来，下面我们进行详细的讲解。首先前期的这一波拉升呢，我们看到它的第二阶段牛熊线是在 5.44 元，也就是说这个股票啊在它的前期这一波拉升里面，主力已经实现 100% 的盈利。后续我们看到长期的围绕牛熊线进行高低震荡起伏，那么这种情况是什么呢？就是主力啊在 100% 盈利的情况之下控盘，然后反复的去做 T， 而最后这一波拉升呢，就是主力啊完成最终的离场的手段。那么既然这股票它已经 100% 的盈利，并且已经完成了撤离，从资金层面去看就表示这股票啊不够好了。第二，那么当前它已经拉了一个20厘米的涨停，那么这个涨停它有没有打破多空平衡呢？根据我们分析可以看到，它的核心空头空间呢是在这个位置，也就是5.59块，是它的空头核心的一个顶部。这个20厘米的拉升呢并没有打破空头的核心控盘，核心的空头空间呢依然是主导这个股票。那么这个拉升的目的是什么？因为前期有长期的做 T， 所以主力呢他已经对这个股票非常的了解，当发现有一个机会的时候，他就会用小资金呢做一个短线。像这一种拉升它就是一种出货的行为。那么出货怎么去看呢？我们就看这个成交量，你看单日的成交量放量啊是非常巨大的，大幅的放量拉升，并且在核心空头的控场之下，那么这一个股票大概率就是拉高出货，后续必然而然会在这个位置呢停止上涨，高位的做一个洗盘和震荡，然后出货。出货以后这股票就会随波逐流，无法去完成前期的高位挑战，特别是这个位置啊它不可能拉上去解套这一大部分的筹码，所以它会刚好在这一大部分筹码的临界点附近啊停止拉升。以上呢就是我们利用 K 线行为学啊去识别这股票啊拉升20厘米的情况之下的出货手段。这一招你学会了吗？我们下一期再见。可知道从前情迷恋身边的爱，今天一切变安宁，如残留无中分不清，季节去后已清醒。